完了，有点急了。这个一个海王二卖了，好几个海王。我看是真的还是假的？真的，没有。就买一个过来。19000好像是。进价是19000，基本上都2000。再去买一个，哇神就买到了，孵出来的好。我就问问他，给他拉出了吗？啊？拉出了一个老白。啊，海王还在这里吧？海王上次是我拿的那个，是不是海王？那个龙王传说。龙王传说，海王是现在还是旧的？很老的。啊，很老的吗？海王。好你那个可以吗？他主要是拿过去看这些功能啊，什么东西，看能不能通用啊？平台都不同的平台的，主要是看 L 版通不通。通用，你拿过去的，拿过来也有，就像这种。你拿过来给我嘛，他一看了就。海王，我们家货品啊。主机呢？主机啊。你肯定给他主机了。这个是是不是对这个是什么深海深海多宝海王也是海王是海王是这个是老这是哥他是弟这个新出会啊。